培根可以作为各种食物的绝佳配角，譬如吐司、汉堡、披萨、蛋饼、 BBQ 以及用来与蔬菜配合做成培根卷等等，吃起来都非常的美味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辉，今天又来介绍培根。早上煎几片培根，搭配荷包蛋、薯条或香肠，最后再配上牛奶，开启美好的一天。这种纯西式的早餐相信是许多人的最爱。在现代，身体上经常出现三高，培根内含的高油脂与高盐分也是造成的原因之一。培根主要是以猪肉作为原料来制作，但是呢，也有合成培根的存在哦，跟重组的火腿差不多。想知道火腿的秘密，可以参考这部影片哦。若想知道培根的一些秘辛，就继续看下去吧。如果你对日常生活的各种知识有兴趣，并且想要了解，欢迎按赞、分享与订阅哦。记得开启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收到最新的消息哦。培根是一种西式的腌猪肉，常选用猪的腹斜肉。腹斜肉是指猪只背部下方的肚子部位，又称为五花肉。这个部位肥瘦分明，含有丰富的脂肪，就是我们常说的三层肉，经常用来作为东坡肉、梅干扣肉的第一选择，因为大部分都会经过烟熏的过程，也可以称为腌肉、熏肉或咸肉。接下来要向各位介绍各国培根的差异。美式培根选用的是猪腹上面的五花肉，油脂比较多，使用调味料腌制后再做烟熏处理，通常切成长条薄片状，或者是厚片烧烤与煎煮。这在英国和爱尔兰被称为半条培根。英式培根主要是由猪里脊，也就是猪里脊肉制作，油脂比较少，瘦肉较多，因为里脊的部位靠近猪背，在英文中也有人称为 back bacon， 直翻译为背部的培根，吃起来较为柔嫩。和美式培根除了部位不同之外，在最后一个步骤不一定会经过烟熏处理，有时候会以烘烤来做处理。在美国，英式培根甚至不会被称作培根，因为根据美国农业部的规定，只有取自猪腹部的肉才能够被称为培根，其他的部位只能称作猪肩肉培根。意式培根选用猪的五花肉的部位，将五花肉抹盐后与其他的调味料腌制，再卷成圆柱状挂在阴凉的地方，经过一个月的风干熟成，但是不会经过烟熏的过程。这种干式熟成与其他培根的风味较为特别，在意大利经常用作料理上的配菜。加拿大培根在加拿大的传统培根与火腿差不多，选用的是用猪里脊的部位，但是会去除油脂，留下肥肉，在传统上会经过甜甜的酱汁腌制，并且涂上黄色的玉米粉，是当地常吃的早餐。油脂比美式培根少很多，通常是以熟肉来贩售，可以直接食用，吃起来不会太过油腻。培根要如何自制呢？现在培根加工厂为了减少腌制的时间，会使用注射法来制作，把调味料与香料和水调制完成后，用针筒直接注射到猪肉内。虽然在一天就能够快速完成腌制，但是与传统腌制熟成的风味大不相同。各家工厂会再加入各种能提升风味的调味剂。市面上有些厂商会把猪肉与其他肉类混合做成重组肉，再制成培根，这样所有培根的形状都能够统一。一般传统的培根会因为各种制成造成水分的流失，通常一公斤的猪肉约能做成800克的培根，但是这些加入添加剂的培根，一公斤的猪五花能够做成超过一公斤的培根，可见的这些另外添加的东西还真不少。而自己做的培根用料简单，只需要用盐、胡椒和天然调味料腌制，用时间慢慢的让味道入味熟成，做出来的美味是速成的培根无法做比较，当然也健康许多。
首先来说，用干式腌制的方法来制作。第一，先去菜市场猪肉摊购买1公斤的五花肉，可以先用叉子在猪肉上刺几个小洞，在腌制的时候比较容易入味。第二，准备盐、糖、香料、黑胡椒等配料，因为会经过长时间的烟熏，为了抑制肉毒杆菌的生长，需要添加微量的氧硝酸盐，再混合在一起，平均抹在五花肉上，顺便按摩5到10分钟，让调味料布满整个五花肉的表面。第三，把磨好的五花肉先用厨房纸巾包起来，再用保鲜膜包起来放到保鲜盒内，一并放到冰箱冷藏，腌制3到5天。在这期间，观察纸巾是否也有血水，再做更换。第四，待腌制完成后，把肉拿出来，用过滤的水清洗干净，并且擦干，再放回冰箱内风干1天。第五，待风干1天之后，就可以准备烟熏。首先，先准备平底锅，在锅底铺上铝箔纸或烘焙纸，上面再放入烟熏的材料，可以是榉木或者是核桃木的木屑，或者用面粉加茶叶和砂糖来替代。把猪五花放到架子上，用小火开始烟熏。烟熏的目的是要使培根吸入更多的味道和加速脱水，而培根的各种不同味道则来自于烟熏所使用的木材种类。等到油烟冒出来后，再盖上锅盖，因为烟熏会让整个锅盖黑漆漆，建议盖上前先贴上烘焙纸，以免完成后整个锅盖会洗到忘我。在烟熏的时候，适时的翻面，让整块猪五花均匀的上色，注意肉的核心温度要达到75度才算完成。最后放凉后再放到冰箱，让肉紧实。第六，最后把冷藏1天后的烟熏培根拿出来切片，整个培根的制作过程就完成啦。通常这一种做法的含水量比市售的低，煎起来会更脆，因为不加防腐剂，要尽快的使用完毕。谢谢各位朋友的收看。在超市看到的培根包装后面的成分也是让我非常讶异，有许多没有看过的添加物，在购买时再仔细看看哦。今天的培根知识与自制培根的过程，各位有了解了吗？这与火腿制作有许多相似的地方，主要都是借由盐巴让食物脱水，延长保存期限。在煎煮培根时，不要长时间的高温烹煮，避免内含的亚硝酸盐经过高温会转化成致癌的物质亚硝酸，先用水煮再香煎，更能够增加风险。吃过培根、香肠等加工肉品后，就要尽量避开含有胺类的食物，像是番茄、香蕉等。若还有其他问题，可以在底下留言哦。若这部影片对你有帮助，欢迎按赞、订阅与分享给亲朋好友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